Hello，大家好，欢迎回到砂糖蜜酱的频道，我是砂糖蜜酱的妈妈。今天声音有些沙哑，然后可能有时候大家会听不太清楚，请大家见谅一下。今天呢，就是会让我特别难忘的一天吧。你知道现在在疫情的情况下，稍微有一点身体不舒服，或者有一些那个新冠的那个症状出来的时候，你会显得特别的焦虑不安。我的情况现在的话呢，还不能确定。我刚刚买了一个测试纸，然后看一下是否能够测一下是否是阳性。如果测出来是阳性的话，我好做准备，打算怎么样去进行怎么样的治疗吧。事情的话，就从前天开始，我就突然感觉到身体有一些冷，就是感觉到发冷的感觉，但是呢，没感觉到什么不舒服，就可能觉得天气冷吧。这几天好像日本这边天气也比较降温了嘛，所以的话你会感觉到可能是因为天气冷了，他没想那么多。然后直到昨天就开始声音早上还挺好的，下午就开始喉咙有一些痛，到了晚上的话呢，就是越来越痛了吧，然后也有一点不舒服，有点想要咳嗽那种。然后后来我想应该多喝一些开水吧，然后希望好好的休息一下，看一下明天情况怎么样，也就是今天。今早起来的时候呢，还是感觉到有一些发冷，声音就完全已经就是变得很沙哑那种。下午的话就突然之间就开始出现咳嗽的症状，然后头开始发烧的感觉就是人感觉热乎乎的，然后自己就在床上躺了一下，温度调到38度，然后呢还盖厚厚的被子，还是整个人觉得发冷，温度也越来越高，自己用那个体温计测了一下38度起，突然间发烧了。这时候就特别担心，然后就赶紧让那个我老公维鲁西亚买了一盒那个测新冠的，看自己究竟是感冒了还是由于新冠引起的，然后就做了一项测试，分享给大家一下。这个呢是一般药妆店都可以买得到的一个测试的这个测试新冠的那个东西。
现在正在焦急的等待着那种过程。万一如果真的是自己得了新冠的话，就想着宝宝还那么小，才1岁2个月，担心就是会染给宝宝以及家人这样子，然后也让家人也戴上口罩。但小家伙呢，就是萨德米酱呢，就是毕竟从小你带他就是不肯跟爸爸，然后会有一些担心他会传染给他，就有很多那样子的那个顾虑吧。希望不要出现双杠，然后希望只是普通的感冒。就这次的事情从来没有觉得说，因为自己觉得自己身体还是蛮健康的，然后在怀宝宝的过程当中呢，就是疫情日本这边特别严重的时候，然后都一直没有事情，到目前为止的话一切都还挺健康的，然后自认为觉得这种就是说离自己会比较远吧，然后不至于会这种感染，而且自己也打了疫苗，所以的话呢，不要理所当然觉得自己身体倍棒或干嘛。好了，现在来公布一下结果吧。哇，是单杠，太好了，那终于可以放下心中的那个焦虑了。虽然说是阴性，但是呢，还是不可以掉以轻心，还是该做的防护措施还是照样要做。好了，这期的视频我就先分享到这里，然后下一期的话呢，分享一下如果说怀疑自己如果得了新冠了的话呢，该怎么样做，然后如何去就是控制，然后以及防护，做好家庭成员的那种安全措施的保护吧。到时候我再另做一期视频跟大家分享一下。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到此为止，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